说做人呢，我们人的一生呢，有几样东西是不能等的。是，第一就是做慈善不能等，是行善。对，这个第二就是孝顺父母不能等，是不能等呀。这两种很重要，就要马上做。但是有一些人他有机会孝顺，他没有孝顺啊。有一些人呢，这个想孝顺，可是已经没有机会。我们常常看到报纸上写两句话，嗯，树欲静而风不止，子欲养而心不在啊！哇，我的树啊，树永静，离风不停，竹又好，以心不平，处不平，对，心桃吧，对呀、啊。所以今天我挑了一首歌，是中学时候唱的歌。哎，这首歌我从来没听过，但是呢，非常有艺术气息。它是文艺歌曲，文艺歌曲，文艺歌曲，的那一种，叫《天伦歌》。有听过吗？啊，什么叫天伦？天伦之乐啊！天伦之乐是什么人在乐？什么人在乐啊？阿公阿嬷在乐啊，对不对？不啊，就一家人啦、啊。哦，一家人的意思。我们想共享天伦嘛，对，就是让咱个北部啊，个兄弟姊妹哈，一家人珍惜那个在一起聚在一起，叫共享天伦、嗯。哇！所以还有一首歌叫《天伦歌》啊。啊。哦，我只有吃过鲍鱼，叫做天车轮牌啊。车轮牌，还有摩天轮，你做过吗？有。这样你都不知道了哈。好，那我们线上的朋友，大家呢一起洗耳恭听。我想呢，大家很多朋友应该是第一次会听到这首歌曲哈、嗯。是的，艺术歌曲，艺术歌曲。欢迎建斌大哥带来的天伦艺术歌曲。嗯，哎、嗯，要大一点。啊，要跟着我啊。人皆有福，以我独。人皆有。以我独，白云悠悠，江水东流，小鸟归去已无巢，儿女归去一无舟，何处觅源头？何处觅源头？莫道儿时背弃的羔羊，莫道儿已哭断了肝肠。人世的惨痛，迄今是失了爹娘，分妻呀孤儿，尽心吧，迷途的羔羊，收拾起痛苦的身。是老悠悠，以及人之忧，收拾起痛苦的身影，献出你赤子的心情，复牺牲，复牺牲，舍己为。天伦。
我真久唔捌唱这个艺术歌曲，好好听哦！天哪，你的肠还在吗？唱到我大肩泡啊！整个感觉好像那个三大男高音在唱歌，有没有感觉？爸爸罗迪哦，是，什么爸爸罗迪？爸爸罗迪，这阵收兵山到我那边播爸爸罗迪。哎，我觉得导播。亚龙市呢？你们从疫情那时候该到现在有人唱过这样艺术歌曲吗？你应该是第一次听到吧？英文歌应该有吧？华语应该你是第一个吧？没有这样的那种声乐，这样艺术歌没有哈？用美声的唱法。哇，首次哎，在我们亚龙市呢？在哪里学的这个啊？我是不是我年轻的时候是学美声的？是呀， yeah, 那时候是学我的第一个老师是苏燕青老师。嗯，那我跟他学的时候，他哦就教我唱意大利歌。哇呀， yeah, 意大利歌要唱到很高，要唱到很轻。嗯，我还记得我会几句而已。嗯，卡罗密欧贝。有不一样，因为它是很轻，然后很高。山的痛啊！掌声鼓励鼓励，有画面呢，是有画面呢。大小声，那个著名的是巴巴罗蒂啦，他很轻的。你这个是江涛罗蒂啦。巴巴罗蒂唱的那个比较有名的一首歌就是《我的太阳》嘛，是啊。我的太阳，太阳哇，有勾啦，太阳哇，有那种感觉，真的，你有感。我的太阳跟你的不一样啊，我的是，我只想做你的太阳，你的太阳。哎呦，那我的又跟你们不一样了。你的是什么？爱情，爱情，爱情，爱情像太阳。以前我在八十年代吧，在维多利亚音乐厅，哇，唱歌的时候，现在是剧场那种剧场，没有用麦克风的，哇，吊在上面了吗？没有，通通没有，完全没有。所以它900多个位嘛，所以你这边唱，舞台上唱，你要 make sure 最后一排的人听得到。哇，肉声哎，对，美声。谁给你心呢？要你示范的，没有人要你示范。因为你示范干嘛？因为这边没有到最后一排去，这边就直接撞到导播了，就弹回来。那你的歌真的很有穿透力的，难怪你今年60多还可以唱这么高亢的歌。大哥，你这样呀，不要惹我，我就跟你穿透过去。所以你早上要练开窗口，然后妈咪咪，妈咪咪，妈咪咪。不，我早上要。吃早餐，我就是打开窗口，嘿咪哒，楼下那个卖虾面就知道了，他就煮好，我下去刚好吃。我以为大哥是在叫 Amy 还是在叫嘿咪？太厉害了！怎么那么好笑啊？喂，你那胡说八道啊！认真在问你，哎，你真的是乱七八糟。哎，你们那个年代哈，下次我试试看，我给楼下炒粿条卖哈。这样不准，大哥来示范一次。丹田。那你住几楼？你不要跟我讲你住一楼，五楼够了。那我住24楼，哎，怎么办？大哥穿一下，如果是刚刚被分的啊，炒粿条卖哈。炒粿条卖哈。卖憨，OK， 他真的会记得，要练的嘞，是肚脐三指以下，是一下哈，一下，多灾沙赞一哈，我只摸到肥肉。大哥，如果有没有想说，你往后接下来要开课教课？哦，没有啦，因为你如果开课，一定我喜欢自由了。哦，因为你一开课。你就不是开一班了，开一班亏了被戏啊，对不对？你一开就开个10班，然后你就被绑住了，是不是？对啊，就很多时间啊，你要当一个全职的老师，是非常的不容易，然后心思都要花在这些学生身上。其实
体力很重要，嗯、你要示范嘛，对不对 ？Yeah, you have to sing over and over again. Yeah, 所以你一直唱，然后，哇，一天下来也是挺累的。当然啦、啊，但是你这样好歌声哦，这样的美声唱法没有传承下去，都很可惜嘞，啊，对不 ？Yeah, 其实有啊，熊勇在学啊。阿雄、啊、对、啊、他完全学我的歌，我已经 copy 一个了。嗯、他有传承人呐、啊哦，接班人。什么叫传承？就要传给姓陈的，是要传承的、啊。那他姓张哎、欸，姓张的不对。那我看你还是传给阿康老师好，他姓陈，是吗？不姓洪，也姓陈、啊，不姓洪，姓洪。啊，传、okay、给我好了，传给我好了啦。好了。对呀、啊，那我们再继续的欣赏一些歌曲，待会呢、嗯、有一些不一样的话题再跟大家聊一聊。嗯、是当然，刚刚唱的这个天伦歌之后，就是有讲到这个属于阿公阿嬷啦、嗯，然后爸爸妈妈共享天伦之乐的感觉哈。对